特别好玩这个挑战。这不是你提的吗？哎，朋友们好，我跟一吻大帅哥，我们俩来到了这个宝可梦大师赛广州。今天听说现场有卖这个冰箱贴的，所以我准备两个人做一个欧菲大对决，输的人要做一些羞耻的事情，要用这个喇叭喊一些奇怪的话。喊什么？喊老公啊这种。这个不能播。今天买这些卡牌商品都是需要抽选的，那接下来我就去抽选盒子，一吻去比赛。店有出击！没想到朋友们，我们10点钟第一场就中选了，可以进入到这个购物站了。这次的大师赛现场周边每人都限购啊，直接咱们就拉满，冰箱贴、卡套也全拿了，还有这个大师赛限定的皮卡丘和奇鲁利安啊，也是每人可以拿2个。其实每次这个限量的宝可梦服装卖都很好，这家唯一比较抢手啊，买它。然后就是重点了，这次那些限量的宝可梦冰箱贴151也都可以购买，当然你要排在比较前面的位置。这边是需要直接购买他们给你搭配好的卡牌套餐啊，一共花了1700多。朋友们，我们来拿这个购买完商品能够获得的限量皮卡了。广州大师赛是闪电鸟啊，怪不得今天下雨。接下来朋友们，我们拿这些东西去找一吻，他应该在打比赛，在那之前顺便看看场内的其他活动。这次大师赛现场新增的这个小朋友可以玩的宝可梦飘飘船、宝可梦地平线的动画展示区啊，正好这个4月5号开始要上线了。现场居然还有这个极冻鸟和梦幻的自动贩卖机，而且朋友们，现场有好多好厉害的 coser， 我们的阿球，这边还看到我们的船长乔伊小姐姐，我们朱子的牡丹，地平线的女主丽可，非常受欢迎的丽佳小姐姐，奇树、新丽、色妹。最后朋友们，我们在这个绘梦工坊区见到了我们家一大，他今天 cos 成了夏卡，来偷拍一下他的画。在这边，你有点夸张。你要不要给粉丝福利解开一盒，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？水莲和水精灵，你画成这样，别人都不想参与这个活动。好的，朋友们啊，跟一吻汇合了，打得怎么样？今天4杠1开局无敌，但是最后5杠4。哎，我只打了1局，所以我总共也只输了1场，然后我也能拿。那我打那么多把干嘛？来。咱们今天其实我现场只买到了4盒冰箱贴，这是那个熊仔宝可梦他们的人送了我1整箱的这个冰箱贴10个，怎么没送我？他们喜欢男朋友，我也是啊。咱们俩一人5个，然后比较一下每一个冰箱贴和卡的价格，总价比较低的人就要去现场用这个喇叭，就要去奖励自己了。来，我们一个一个拆，在这边顺便希望大家都给这视频点赞、评论、关注一下，点赞如果超过1000，那一吻就女装给大家拆卡。我没说啊。然后看看我这个冰箱贴，这里边最好的是那个皮卡丘、耿鬼和梦幻。江是什么？哦，凯西，可爱的，瞬间移动。然后我看我这包啊，哎呀。真恶心，我看着这脸就恶心。球闪的激动鸟到你，所以你是没出货，你也不会有的。其实我是第一次开冰箱贴，怎么买不起吗？我不用冰箱。爸爸 boy。哎呀，就哎，很贵吗？还不错感觉。然后看看你的卡，野狗，什么东西啊？都全是野狗。精灵球的快拳狼，第一轮啊，鲤鱼王的冰箱贴比那凯西贵。那我们接下来第2组啊，我许愿一个水系，看看颜色。哦，蚊香蛙，蚊香蛙可爱你。它这个是催眠 APP， 你看久了你会被催眠。干什么坏事？主人，精灵球闪的万历。来看我的，我摸一下是不是梦幻？什么颜色的？绿的，操的，绿的。妙蛙草，这个贵吧？蚊香蛙贵吗？太好了，第2局蚊香蛙更贵。直接看最后一张，精灵球闪的龙龙石。来，我们接下来第3组，我估计是草蟹。看，你挑这个贵吧？不一定，不贵，家门鸟还想贵。来，继续看看我的包，大师赛现场的包不灵啊，但是你挺灵的。哎，你说我灵？嘟嘟丽的球闪，完了，我再也不和你开卡，你有点飞。哎，我的梦幻，快点，我的梦幻。水，白狮吗？迷你龙，白狮。哎，金鱼王，感觉这个更垃圾。怎么回事啊？我是小霞的宝可梦，小智算什么？这张直接出一张金，什么东西啊？大师球也行。哎，走路草，你最喜欢的？我最喜欢，你怎么知道我最喜欢走路草？我就很喜欢这种草系的。哦，你也喜欢草宝可梦？我喜欢草。我也非常喜欢草宝可梦。我们今天第4组啊，我需要一只梦幻。如果我们开不出梦幻，一吻就退坑。飞天堂，哎，走。哦，好像啊。这个叫什么？大树。然后是我的包啊，我们今天已经没戏了。哎呀，一张。哎，喷火龙 EX 还可以。哪有？到你，我已经做好准备惩罚了。梦幻什么呀？绿的吗？蓝的之类的。来吧，还有包，还有一个包，赢了，冲你还能赢啊？我要受惩罚了。这是奖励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哎呦，这也是冲你，哎，臭花都是臭的。这一盒怎么这么臭啊？来吧，我感觉应该是一只人气宝可梦，有没有可能出现一只喷火龙吗？不是，这个颜色。皮卡犀牛吧？大岩蛇。来，我来拆一下最后一包雷超还行吧。完了，但是很便宜怎么办呀？我现在是输着的吗？完了。大蛇背，来最后一包，直接看最后一张。
哎，大师球，小哎，大师球啊！大师球，没几块钱吗？不算他好不好？这样我还可能赢。不，你已经输了。我输了吗？大师杯也比你贵啊。要喊什么呢？我是野生的宝可梦，有没有训练家来说服我？3、2、1，开始了。为什么要玩这个挑战？这不是你提的吗？快点喊，不然人要走了，快点！我是野生的宝可梦，有没有训练家说服我？没听见，没录到，再来一次，没录到。我是野生的宝可梦，有没有训练家说服我？再大点声，没吃饭。我是野生的宝可梦，有没有训练家说服我？我是野生的宝可梦，我是野生的宝可梦。舒服了，有一种在调教你的感觉。